这是一个箱子呀，净化器，是这个吧？这是净化器，是需要那个，那个啥嘞，布摊是要安上的，不安上的话，人家那个赶紧2个好，我累了。刚才那个是叫净化器哦，这边出摊都必须要有的，要是没有的话，他就不让你出摊。收看14元。特别是查的很严的，不要辣。微辣。微辣，好，好。特别是有些大夜市，它是天天都要查，小夜市还稍微好一点点吧，我觉得。好想去你那吃饼，可是太热呀。热就等到天凉快再来。今天你看都立秋了，立秋不着急吃饼，喝杯奶茶吧。人家不是说秋天的第一杯奶茶吗？啥时候给我那个商家给我整一个秋天的第一个饼呢？不要辣椒，不要尖椒。你的呢？少酱。要辣吗？微微辣，好。尖椒要哈。少放。啊？哦。有什么？分件没有。没有，没分摊。聊城的不交。聊城的不打算交。有这个牌子，就写超大里脊是吧？哪个有这？现在它只是一个名称，做法不一样。做法不一样，就好像肉夹馍一样，都叫肉夹馍，但是每一家都不一样。你不喜欢那么咸的，饼上不刷酱行吗？还是少刷一点？少刷吧，反正每次吃的都不行。哦。你住哪个小区啊？猎头啊？你给一把饼给人家。一个。哦，一个。要几个？2个，好嘞。要辣吗都？好。对。开一个啊。分期收款14元。7米份哦，7米份。哎呀，我记得，你第一天来的时候，你说那个豆皮，你说回去还没进家呢，就已经吃完了那个饼，是不是？然后我说没事儿，改天你再来。你说太远了，然后紧接着第2天你又来了。是你吗？现在又想吃。你可能吃错了。不是，直播间哦，对，直播间。然后那个，第2天你来了之后，紧接着又买了好几个。哈哈，你看我记性还是可以的吧？因为这个你给的反馈特别及时，然后我就很有印象。
确实有点远，但是没办法，我没办法分身。你怎么样了？啊？啊？四川啥？多做了一个。他想问小孩。希望抖音天天给你们推送我的直播间，然后天天馋你们，这么远来不到，还得馋你们，馋着馋着你就来了。我去不了你那里，你有空了你来找我呀。能不能快递？不能。快递相当于砸自己的招牌，这个东西就好像吃那个烧饼一样的，出锅的烧饼特别酥脆，特别香，然后你一打包一捂，它就不好吃了。要几个？要一个。要不要辣？不要辣。好嘞。7块钱都包含。对，上面写的7块钱的那些东西都有，马上出锅。看那个饼。这个饼放一点，火很旺。尖椒还放吗？不要辣。不要辣椒。好。才7块吗？是。学习的话，先关注我，然后带着您的问题私信我，等我下播了之后，我再一一回复你。学习它不单只是说，哎呀多少米，然后好学什么东西就直接就过来，你肯定是想要了解更多的东西。一开始的时候你先了解嘛，然后合适咱就学，不合适你起码知道咱这个东西大致的一个情况，需要多少米才能支起来这个摊儿，需要多少米那个才能学的什么东西，利润有多少，大致是这样的。但是在直播间，他猛一下子可能是哪个词儿不对，有可能就给我弹窗，或者是把我关进小黑屋。所以说你们要了解的话，就直接关注我，私信我，哪怕是你最后了解完你不学也无所谓，不要紧，至少你了解了它，是吧？你最终没有选择我，你选择别人我都无所谓。可能每天私信的人特别的多，你们可以就是你们就可以就是可能回复的时候没有这么的语气这么的软和，你可以把那个想要问的问题每一个都想一个遍，然后一块发过来给我，然后我一块回复你们。谢谢收看7元。才7块吗？是的，才7块。看我的酸不酸不酸。
实惠一些嘛。今年、去年大部分的这种同行都会在抱怨，就是营业额下滑了一半，也就是说，今年卖的没去年挣的多。然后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大部分是单价高的才会有这种情况吧，因为我们主食的话就没受到影响，依旧是这样。主食跟小吃类的还不一样，小吃类的单价能上去，不用等，马上能做。哦，嗯，要3个，好嘞。这里多放辣椒。一个，好嘞。我得再有小鸡蛋。 6个，好嘞。6、7个。一个不要辣的。好，不要鸡蛋的。利息收款不要鸡蛋的那个要不要辣？要一点点辣就。哦，只有好的。然后有不要鸡蛋的要辣，要鸡蛋的里面有一个不要辣。哦，不要辣也不要青椒吗？那个？不要青椒了。本单已响应结束。拿肉去了吗？嗯。那个不放鸡蛋，那个也别很辣。微辣，微辣，好。微辣的。好。你的美女，你的要辣吗？我那个多放辣椒。多放辣椒，好嘞。等会儿来拿吧。可以。咱家不要鸡蛋的那个6块。不要鸡蛋的6块。利息收款27元。一天大约能卖多少个？150上下20个的浮动吧，每天反正都有浮动，大致都能卖完。赵二妮儿，直播间有个赵二妮儿，然后你是聊城的吗？你是聊城的赵二妮儿不？肯定会煎熟，放心。你看，其实这个时候，这个肉就马上就是熟的。你，稍等一下。哎，对，这个都有煮了。不是那个赵二妮，那个同名字，要是就好了。希望你会成为第2个赵二妮，这么有能力，这么有 money。灯油了。我拿个纸巾有封眼睛上面了，好痛，眼泪都出来了。
帅哥，你的要辣喽。对了，那个美女的要辣，我忘了。问一下。你那要辣椒吗？多好啊！一个不要辣哈。一个不要了。整一个要一点点好，那个一会儿放。对，没有鸡蛋的它这个。把鸡蛋给它破了，我就贴在床上，对吧？哦。鸡蛋不行。哦。这次收看21点。咱们先过去了哈。哎，好，稍等。有的。有2个里脊肉，一个辣的，哦，不辣了。好。不要肉馅啊。好嘞。啊，马上就能做，这些出锅之后就能做。那个辣的少放点辣椒。微微辣是吗？好。你可以分一下哈。好，区分一下，好，可以，我把那个不辣的跟没有鸡蛋的放一起。阿姨。这样就能，哎，好。你怎么老是看手表啊？有事儿啊？我说你老是看手表，有事儿啊？这个要尖椒吗？不要。那里有风，那个有风噻，比你会享受嘞。你妈妈怕你崩上油了，知道吧？第一个跟第二个装一起。这个是不辣的，跟那个没有鸡蛋的装一起了啊。3个、4个，这个是4个。然后那个要多辣的？多辣的？要多辣的那个是吧？对。微辣的。这个帅哥是吧？对，你要的2个哈，3个。哎，好嘞，你要的3个，然后你要有2个。这次收看7元。好。阿姨，我妈那个啥都放。好，正好有一个啥都放的，多了1个。还要辣椒呢。放了。哦。来，先给那个涮小火。三个、5个、6个、7个，7串肉6个饼。阿姨，对你妈妈嘞，都是。对
对，正好出来了一个，然后他们要2个的也是要等。6饼啊6个饼，7串肉。一串肉多少克？一串肉90到100克左右。辣吗？还想吃一口。那从这，在家建个垃圾桶。狗狗啊！你这个形容怪好嘞。他说狗狗看见垃圾都想尝一尝。在地上等着，看能不能缩进它。哦。养馋了呗，你把它。还有好朋友吗？啊，老多。有老多的。哎呀。我也想，阿姨比你更想，满脑子都是空调。3个要辣吗？3个都是微辣。哎好，哎呦。你那个饼上不抹酱行不行？不行。少抹一点嘛。你们平常吃的蛋，那个饼上面可以不抹酱。啊？吃的正好是吧？哦，那就正常抹。
得再早之前了呗，得算多少个月前了呗。因为那个时候找了个帮忙的，没有自己干活细心。自己的话，1克2克都得很干啥，很较真儿。你要帮忙，阿姨，哎呦，刚不说话了，满脑子都是怎么回答那个问题了。就往前带一点也行。对，这些出锅就了，马上能做。带一点也行。你忘了你头一回的时候给你做这个饼了，我说放2根儿，行。下一回再来的时候还是不要了，还是吃不习惯是吧？啊，豆浆喝不喝？豆浆。啊。现在不喝。感觉不好喝了都。好吧。3个。口味一样的。对，3个微辣。不止了，那个谁，婉儿不止了。机器收看7元。哎，豆皮放的有点多了，都会。3个的好了，你要3个是吧？不对，不是打电话的这个美女的。然后还要2是吧？对，要俩，一个辣，一个不辣。前面那个是这个是他的，欠他一个就。2个。辣的外边这个有青椒粒啊。说你的饼0.9啊，那个谁，那个我也不认得你那个是啥符号，多少？芝麻是熟芝麻，一个要一个。好的，一个。好嘞。哎，好。机器收看7元。怎么了？怎么散了？啊？没散。外面有一粒尖椒的那个是辣的，一般几点收摊儿？一般10点半，10点就开始慢慢的收着了。那个时候就所剩不多了。我也不想靠很晚，回到去再洗漱一下，在这睡觉也挺晚的了。我们这个夜市也没有靠到很晚的，一般都是10点钟就开始收了。
直播间有一个美女，她每次一进来就猜多少个，猜多少个。她这回猜116个，还真大差不差的。她又换名了。不要辣哈，不要辣。8张跟15张，8张跟15张。想学习的这位朋友，你可以关注我，然后带着您的问题私信给我。哎呀！这个就是汉堡，我跟你说吧，人家好多小朋友说比汉堡还好吃呢。现在大家上哪吃多也是超大的，说那个很好吃。哦，你可以哦，可以尝一尝。我这里好多小朋友也往这儿来买。要啥？我鸡腿。鸡腿？没有鸡腿。里脊肉饼，这没有。卖鸡腿。往前，还得再往前。出来了，我看还进来了吧？看了吗？哎，要鸡腿我愣了一下。看手机都收了，我的主页有哈，我的主页有，想要联系主页有主页。一个还是俩？12的。要不要辣？要。好。早上跟中午都不出，只有下午出。我比较懒，我干不了这么多。怎样？今天还是昨天，我对象跟我聊哪里有一个干酱的，卖1天3顿。你那个要不要辣？我忘记了。要不要辣？没说不要辣。啊，没放，就是要不哎，好嘞，好的。其实卖多少顿取决于你的销量吧。比如说你一顿只卖20个，那你可以出足3顿。你要是一顿就卖200个，那你就不想出3顿，2顿你都不想出，太累了。这一顿就已经把你折磨得不成人样了，怎么可能还想着卖这2顿3顿的呢？是不是？如果说你的一天的销量你已经达到了，纯利润达到600块钱。那你还想再干2、3顿吗？这都累得不行了。其实靠体力去获取的这个金钱，它很有数的。不行，干不了，早上干不了，我也起不来。那晚上
晚上出摊儿，出到10点半，你回到家，你收10点半，然后这时候收摊儿嘛，收着收着进家就得11点多，11点多，那你你得洗漱呀，洗漱完什么东西都弄完，你得把这些锅碗瓢盆洗一洗嘛，出摊的东西你洗一下，你洗完这些东西，等到你睡觉的时候都已经1点多了。1点多躺在床上，你不可能说立马就能入睡，你得缓一缓，因为你在摊位上，你的这个精神它是非常紧张的，就是来个客户，你得要首先有那个耐心，你去跟人家交流，你得要保持那个面部的那个松弛感，然后不要让别人觉得你很劳累啦，或者是说那种不耐烦的那个样子嘛，精神是极度在这种紧张的范围内的，就很累的。然后躺在床上，你放松下来，不可能立马就入睡，玩一下手机，然后缓一缓，在这入睡的时候已经达到1-2点钟了。我是这样的，我不可能立马就能睡着的人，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这样？然后早上出摊，你5点多你都得从家出门了。这几个帅哥？啊？7块钱一个。7块钱一个。都包含。对，下面写的都包含。这样的呗。对，这样的一串肉，一个鸡蛋，还有饼，还有青椒，还有豆皮儿。就这一套。对对对。然后这一个是2串肉2个鸡蛋的，就12。你要给我来个标配的，好嘞。好嘞。要几个？有2个。好嘞，稍等。2个7块的这个。哎，好。让我老公洗，我回去8小时的，他也很累。他来到摊位上，他只是打下手，剩下的都是我自己干。他在家里面可能帮忙，就是不开工的情况下帮忙洗漱一下这些东西，但是每天都已经这么累了，我就不想再值这个早上的摊了。钱很重要，但是我的狗命更重要，我的命也很重要。我不行白下，挣不了这2-3顿的钱。我备餐加出餐大部分时间都是我自己，这还累得动不动就抱怨了，动不动都抱怨了，也累得不行的人。你看直播的这个过程当中，我是一直不停的干，手都要冒烟了。哎呀，我还干2顿呢，换个老公也不带干2顿呢，跟你说了。几个？哎。支付收款7元。加2个这么奢侈，人家有那个本事，人家才那个别摸我来的。我那边有辣椒。好嘞，好嘞，多放辣。
我这好了吧？这个是，啊，是台面上的那个12，两个鸡蛋，2串肉。微信收款。这个是多辣的啊，帅哥，这我多辣。对，如果说不够辣，还有魔鬼辣，下回告诉我。好嘞。有魔鬼辣。嗯。微信收款7元。好，过去了。哎，好。两个，要2个是不？刚才1个2个，要不要辣？微辣。你的要辣吗，帅哥？要微辣。好。要几个？1个，好。可以要辣吗？辣椒跟尖椒要不要？小孩又别让他吃辣了。10几岁，你问一下他吃辣的不？平常？啊？不要辣，好。可以。哎。类2个，对。呀，相机没电了。来，小宝。哎，好累。直播间的各位朋友们，没有点关注的，帮忙点点关注，点点赞，谢谢你们。我相机马上就要关机了，每天直播的时间也就是一直直播到相机自己自动关机。
大概是2个小时左右的时间。有什么问题的？加2起来。 2个8块的，好的。然后不要青椒。不要青椒，要红油辣椒吗？也不要。也不要，好嘞。青椒好吧，不要辣椒了。可以。哎呀。微信收款8元。哎，先去买个别的。好。好累，好累，好累！天天挣钱，好累。收款12元。你们真厉害，这么热的天就不带一个风扇。哎呦，这个嗓子直播播的有点不太得劲。快了。
好嘞，要不要辣？好的。好了好了，这个是，对，你给他递一下呀。多少钱7块，来这是一个， 2个呀，你要了一个，我要一个，我听从的要了2个，没事没事。两个双蛋的是吧？对，那我再付一份。哦，我听成2个鸡蛋的。再付8块是不是？啊，对。老板要一个快点。哎，好嘞。立即收款7元。哎呀，不好意思。没事没事。一起的是吧？刚才说不是。哦，好的好的。立即收款。哦，好嘞，谢谢你，谢谢。我之前那个8块看到了，啊？之前付了8块了。哦，好嘞，知道。不是，我都不清别人付没付钱，人家可能那个没付过来，要了饼拿着他走了，我也不会发现，那是进家才会发现。对呀。一般这种人有，但是很少，极少有。我出摊这2年多了，就遇到一个专门不付钱的。从识破他之后就没再来过。他来了很多回了，每次来他的行为很奇怪。每次人家扎着堆从这等着呢，来到就说要我着急走，啊，要么就是我先来的，非得说我先来的。有一回我看他那个手机扫了，他不付钱，2个鸡蛋的是吧？你要的一个7块的那个。哦，好嘞。还有一回是，他先买的我的饼，然后又去那边去了，回来没付给那个炸油条的钱，来到我的摊位跟前追这儿来了。我说怪不得他紧着要走呢，咋着？啊，我的饼好了吗？我说你才来怎么就问我的饼好了吗？因为刚出摊儿，他不是说很多人刚出摊都能记清哦。想要下雨，你要追着来了，我就留意了他一下。对，其实要是说真困难的话，天天管你吃一个都没事儿。就怕这种又不是困难的，就想占点便宜的。立即收款14元。你要的2个哈。对。我的那个呢？不是，别插翅，阿姨光说话了。你的要辣吗，孩子？不要。你的这2个也不要辣吗？尖椒放不放？好嘞。尖椒不辣吧？尖椒一点点。你要尖椒吗？好。对过被偷菜的很多，对过，经常被偷菜。哦，被偷菜。趁着人多的时候来拿。